你这个光头好吃嘛？你不要看菜，我给你煮麻辣小鱼吃。嘿嘿，这个不是小意思吗？哎呀，你行不行？皮麻你都皮不中，哼，这次我肯定皮中。没有撤退可言。炸！嘿，嘿，我就是我啷个进来的？有人。哥，你忙了，小心好嘞。哥，这个小心蛮意思啊。去老丈人家吃饭。咋了？来了，拿筷子，这个。我怎么了？去好兄弟家吃饭。兄弟，今天我不放饭你。今天喝完这瓶不要想回家。来，我去让他听凉。来就来吧。嗯。兄弟，你不得行吗？你不想去让他听凉吗？这要我噻。不要睡了，快去帮我看猪头，看我给你煮鱼头汤喝。真的？我还有把没装呢。好了。嗯。炸！你睡着了吗？我太难了。好了，喝汤了。这是啥东西？哪个？哎呀，我得搞成猪死了！女神。女汉子吃饭。哇，就是这样，我的最爱。真的买不起什么嘛？月薪3万的人吃饭。支付宝到账。我工资我给你加餐了，来吧，来个福利餐。月薪5000的人吃饭。支付宝到账。东西花工资。老板，我两个人吃饭走。还是如此就可以。月薪3000的人吃饭。用我没试过嘞，有点可以嘞，喂，这个黑心叫啷个吃嘛？你不晓得吗？八爪鱼喷火才爽噻！咦，要那个都留给你了，我自己推推。哇，真香啊！喂，这个你可以太爽了。哎哎，这个是香水海椒，一点都不难好吃的很，保证你屁股不会烫。你莫喝过来之后，老子不相信你。怎么样嘛？味道是可以噻。哦，还可以，味道一点都不辣。看看你，明天还要吃这个。